老师，你写错了，你写了2个18。
对对对。
我没有音效啊！我气死我啊！现在才有啦啊！抱歉抱歉啊！没关系啦哈，这前面就要进定位，没有声音啦哦。啊，我气死我！真是的，这天文那个天体名称没有写，要写一下啊！天体名称是什么？我看一下。哎呦，这个乌龙是要几次啊？哦，我家的狗也生气了。OK， 好，这样子啦。哦，这怎么会破掉嘞？奇怪。好来，啊，这行情定位，哦，答案写在这里了哈、哦，答案写在这边。哎呦，真是很讨厌呢。哦，好来，没关系了哈。接着，继续要推 DR 哦，但是呢，哦这边有2个灯塔，哦一个是北纬41度，西经145度啊、哦，也就是刚好在这里，刚好在这里。这个灯塔是我们自己画上去的，这在真正的海图上是不需要自己画的。好，好，再来呢，灯塔 B 是在北纬41度，经度呢刻意设计的、让大家比较简单。好，经度是西经145度34分哦，所以这边呢要量34分。好，这样子是挡住了34分。好，好，那这边好 ，OK。哎呀，气死人啦！OK， 来看灯塔 A 呢是120度，哦，不过我们 DR 要先推啊，哈、哦，航向0800，航向0800，要走多久？走50分钟，走50分钟，好，50分钟多远？来这边，来，这00消掉了，所以是哦，这2个零消掉，哦，5乘以18除以60，啊6除以6，好，等于15，好，所以这里呢是15海里，啊、所以我们量15，OK 15，好这边，好 ，OK， 这是2100，好，航向180，航速18节 ，OK， 好，多余的线段擦掉 ，OK， 好，210 DR 在这里，好，然后呢，同时观测 AB 一个方位，120度，好，这样子，好，这边是虚线哦，哈，好，然后另外一个是180，哦，180我们就量这边一样，好，看它，看它，好，曲线，定位在这里，角度没有很好啦，哦，好，这是2100的床位，哦，所以不用写什么，就写时间就好了。纬度呢
考大家一下哦，这边要不要量精度？要不要量精度？啊，这个210的位置需不需要量精度？啊，都不会讲啊。不要。要还是不要啊？要吧，要啊，好，没关系，要不要不要等一下再看。好，来这边纬度是北纬41度，然后多少分啊？15分啊。哦，北纬41度15分。好，我写在这边。第二题，2100的定位，纬度北纬41度15分啊，15分。精度呢？来，我们看这个位置，我们看它正南180度，其实这一条就是我们的精度啦，所以我的精度会跟 B 的精度是一样的啊。哦，大家举一反三一下哦。B 的精度是西经145度34分，我看它又是往正南的方向看，那当然我们就在同一个子午线上，同一个精度嘛，哦，所以这边也不用量了，哦，它就是答案就是 OK， 精度是西经145度，然后跟灯塔 B 一样啊哈，西经145度34分。好，那这个2100的航向跟速度哦，这边哦，请测量出2100驶往 K 港的航向跟距离。那 K 港呢，它的位置题目有告诉我们是北纬40度30分，西经148度，刚好西经148是这一条，哦，西经148度是这一条 ，OK。好，西经148度是这一条，纬度呢是40度30分，所以刚好我们就找40度30分那个位置，所以其实应该很快就可以完成了哈。其实题目都故意设计的很简单，好，40度30分这边，好，40度30分 ，OK， 这边，好，这是 K 港。那我只要说这个是没有考虑水流跟风的影响之下的航向啊，所以直接就是拉直线了哈，没有考虑水流跟风，好，这是我的航向，好，放在中间这里来看，往这边看，这是247度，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是跟那个现在的海图作业的方式是一样，从一个定点到另外一个定点哈，这个航向是标这样子啊，147度真航向，距离 distance 就是量这一段的长度。好，我讲过哈，这个分规啊，一只手操作，一只手操作，好，这样多长？看一下，好，大概是，不到2度啦，这边是58分，所以1度又58分，因此呢是118海里。那这个是图解量的啦，那当然你也可以用这个经纬度，来，这个经纬度跟这个的经纬度，然后输入或者自己去算麦卡托航法，那一样会得到一个距离啊，跟一个航向，那你就可以对答案，就可以对答案，好，来 K 港，我们往 K 港的航向呢？航向147度，距离118海里。
花弧。好，这分已经有代表是海里的意思了。好，好，来，很抱歉，前面又是没有声音的啦。哦，那只好看图说故事了。哦，大家是乌龙，实在很讨厌。哦，好，这边擦干净一点。好，好，把橡皮擦屑倒到垃圾桶。OK， 名字哈，注意看了哈，来，班级姓名、学号，哦，素养题的答案，哦，然后呢，做图题的答案，好，这是做图题的。我没时间后置啊，哦，没有美国时间后置啊，哦，好，来这边啊 ，OK， 这样子，再检查一下，哦，时间、航向，哦，位置线 AP， 位置线的天体名称也有写，然后到我们要求的这个时间，哦，天体名称啊，为什么这里不用写时间？为什么？啊，因为它定位的时间就是这一个，所以就告诉大家说，这个没写就是它。好，这个是前移过来的要写，好，前移过来要写，好，定位量出来，好，然后再来走一段，好，然后定位，然后再往这边开，还没开哦，我们只是先量出来，开了之后就按照这个航向跟这个距离来走了，哦，那看你速率要定多少，那时间就可以算出来。可是这是你如果算这样是没有水流的情况，哦，所以基本上，我只要求到这边而已啦，哈。当然我们在课堂上有讲水流航法，哦，那在这边呢，我们这一次考试就考这样子就好了，好，就类似这样子的题目啦，好，类似这样子的题目，好，你们数据一定是会不一样的，好，数据一定是不一样的。那你要解算，OK， 解算两个天体，好，我们这是双星定位啦，好，双星定位，好，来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没有，我们就要下课了哦。哦，好，谢谢大家。